大家好，欢迎到 SyS Mandarin 来。Hello, welcome to SyS Mandarin. 今天我们会看电影学中文。Today, we are going to learn Chinese through watching a movie. 今天我们会看小猪佩奇。Today, we are going to watch Peppa Pig. First, I'm going to explain the clips. Then,I'm going to read the script without being provided. At last, we're going to answer a few questions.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like, and hit the bell for future videos. 好，那现在我们就开始吧。Now, let's get started. 小猪佩奇。小猪佩奇，小猪佩奇 ，Peppa Pig， 小猪。Little pig, 小猪，他的名字叫佩奇，他的名字叫佩奇，小猪佩奇。那今天我们说的小猪佩奇是第一季，第一季，季 means season, 第一季 first season, 第一季，第十一集，第十一集，集 means episode。第十一集 ,episode 11。好，那今天我们看的小猪佩奇是第一季第十一集。Today, we're going to cover part of season 1, episode 11 of Peppa Pig. 好，那这一集叫打嗝。打嗝。打嗝。Hiccups, 打嗝。打嗝。For example, I can say, 乔治喝得太快，他打嗝了。乔治喝得太快，他打嗝了。George drank too fast, and he had hiccups. 乔治喝得太快，他打嗝了。好，喝得太快，快 means quick, 太快 too quick, 他打嗝了。佩奇、乔治、爸爸和妈妈正在吃早餐。佩奇、乔治、爸爸和妈妈正在吃早餐。佩奇、乔治、爸爸和妈妈正在吃早餐。好，我们来看一下。那这个是佩奇的爸爸，佩奇的妈妈，佩奇和乔治正在吃早餐。好，我们来看一下正在。正在 When we use 正在 plus a verb, it is the process of doing something. 正在正在 For example, 他正在工作他正在工作好工作 means to work. 他正在工作 He is working right now. 他正在工作那佩奇乔治爸爸和妈妈正在吃早餐。好，吃早餐，吃 to eat。早餐，早餐就是早饭，早饭。好，早 means early， 餐 food。好，早餐。好，那我们再来读一遍。佩奇、乔治、爸爸和妈妈正在吃早餐。佩奇、乔治、爸爸和妈妈正在吃早餐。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It's a lovely sunny day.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是个，就是今天是一个。这个一 is skipped. 好，今天 today. 今天是一个阳光明媚。好，阳光 means sunlight, 阳光，阳就是太阳，太阳 the sun, 阳光，光 means light, 好，阳光 sunlight, 明媚，明媚就是 bright and beautiful, 明媚，明媚。For example, I can say, 这里春光明媚，这里春光明媚。好，春光，春光，这里春光明媚。
This is a radiant and a beautiful spring scene. 这里春光明媚。好，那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日子就是 day, 日子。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佩奇和乔治迫不及待地想去花园里玩了。佩奇和乔治迫不及待地想去花园里玩了。佩奇和乔治迫不及待地想去花园里玩了。Peppa and George can't wait to go into the garden to play. 好，我们来看一下，佩奇和乔治迫不及待。好，迫不及待就是 can't wait, 迫不及待。好，迫不及待，迫不及待。For example, I can say, 他迫不及待地想要打开这个礼物。他迫不及待地想要打开这个礼物。She can't wait to open the gift. 好，他迫不及待地想要，想 means want.想要 also means want. 打开 to open. 这个礼物，礼物 gift. 这个礼物 this gift. 好，他迫不及待地想要打开这个礼物。好，那迫不及待的的 So we put this 的 before a verb. It indicates 迫不及待的 is an adverb.好，他迫不及待地想要打开这个礼物。好，那佩奇和乔治迫不及待地想去花园里玩了。想 want 去 to go 好，想去花园里玩了。玩 means to play， 花园 means garden。好，那我们再来读一遍，佩奇和乔治。迫不及待地想去花园里玩了。佩奇和乔治迫不及待地想去花园里玩了。妈妈，我们可以出去玩了吗？妈妈，我们可以出去玩了吗？妈妈，我们可以出去玩了吗？妈咪 ，please, can we go out to play? 好，我们来看一下，妈妈，我们可以出去玩了吗？好，我们可以，可以就是 can。可以。For example, I can say, 我可以打一个电话吗？我可以打一个电话吗？ Can I make a call? 我可以打一个电话吗？好，这个就是打电话，打电话。好，我可以打一个电话吗？妈妈，我们可以出去玩了吗？出去，好，出去。好。那出去就是 go out, 出去。For example, 他刚出去，一会儿就回来。他刚出去，一会儿就回来。好，那这个刚 means just。他刚出去 ,he just left。一会儿就回来 ,he will be back shortly。一会儿 means a little while, 就回来，回来 means come back。他刚出去，一会儿就回来。好，那妈妈，我们可以出去玩了吗？玩 means to play。我们可以出去玩了吗？等你们两个吃完早餐就可以出去玩了。等你们两个吃完早餐就可以出去玩了。等你们两个吃完早餐就可以出去玩了。You can go out to play.When you finish your breakfast. 好，等你们两个吃完早餐就可以出去玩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等。等 means to wait. Wait until you two have finished your breakfast. 好，等你们两个吃完早餐。好， for example, I can say, 等你做完作业我们就吃饭。We will eat until you finish your homework.等你做完作业我们就吃饭。Wait until you have finished your homework. 好，那完 means to finish. 做完 to have finished. 作业 means homework. 好，等你做完作业我们就吃饭。这个就 here means then.
Then we will eat. 好，我们就吃饭。好，那等你们两个吃完早餐，也是吃完。那这个完 put after a verb indicates the result. 吃完 have finished. 吃完好就可以 can 出去 go out 玩 to play. 好，等你们两个吃完早餐就可以出去玩了。乔治，果汁不要喝得那么快。乔治，果汁不要喝得那么快。乔治，果汁不要喝得那么快。George, don't drink your juice that quick. 乔治，果汁不要喝得那么快。好，我们来看一下果汁，果汁。好，果汁就是 juice, 果汁。果 literally means fruit. 好，果汁不要。好，那不要就是 don't, 不要。不要忘了。明天是爷爷的生日，不要忘了，明天是爷爷的生日。Don't forget, tomorrow is Grandpa's birthday. 不要忘了，明天是爷爷的生日。好，不要忘了，忘 means to forget. 不要忘了 ，don't forget. 不要忘了，明天是爷爷的生日，生日 birthday. 明天是爷爷的生日。好，爷爷。Is a grandpa from father's side. 好，不要忘了，明天是爷爷的生日。好，那乔治，果汁不要喝得那么快。果汁不要喝得那么快。喝 to drink. 喝得那么快。那么 means that or so. So quick. 那么快。乔治，果汁不要喝得那么快。乔治，果汁喝得太快。乔治，果汁喝得太快。乔治，果汁喝得太快。乔治，果汁 juice 喝得太快。好，我们说快就是 quick， 太 too much， 太快了。好，乔治，果汁喝得太快。结果现在开始打嗝了。结果现在开始打嗝了。结果。现在开始打嗝了。好，我们来看一下结果。结果就是 as a result。结果。结果。For example, 他没有复习，结果考试考得很不好。他没有复习，结果考试考得很不好。He didn't study. As a result, he didn't do well on the exam.他没有复习。好，复习就是 review。他没有复习， he didn't review。结果 as a result， 考试，考试就是 exam， 考试考得很不好。好，那乔治果汁喝得太快，结果现在开始打嗝了。结果现在，现在就是 right now， 开始，开始就是 begin。Start. 好，开始。开始。For example, we can say, 我们开始上课。我们开始上课。We started class. 我们开始上课。上课就是 have a class. 上课。好，我们开始上课。好，那结果现在开始打嗝了。打嗝 ,hiccups.好，那我们再读一遍。乔治果汁喝得太快，结果现在开始打嗝了。我们现在能出去玩了吗？我们现在能出去玩了吗？我们现在能出去玩了吗 ？Can we go out to play now, Mommy? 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现在，现在 means right now。我们现在能，能就是 can， 能。For example, I can say, 你能帮我一下吗？你能帮我一下吗？好，你能，能 means can. 帮 means to help. 帮我 help me. 一下，一下 makes the tone softer. 好，你能帮我一下吗？
好，那我们现在能出去玩了吗？好，出去，还是我们说了，出去是 go out， 玩 to play。好，不行，乔治还在打嗝呢。不行，乔治还在打嗝呢。不行，乔治还在打嗝呢。好，不行 ，not all right， 不行。行 means all right， 不行 ，not all right。乔治还在打嗝呢。好，乔治还 means still， 在打嗝呢。好，在 plus a verb， then 呢 means in the process of doing something， is continuing action。好 ，for example， I can say 他在喝果汁呢。他在喝果汁呢。He's drinking juice。他在喝果汁呢。好，那不行，乔治还在打嗝呢。乔治的打嗝已经好了，妈妈。乔治的打嗝已经好了，妈妈。乔治的打嗝已经好了，妈妈。But George's hiccups have gone, mommy. 好，乔治的打嗝已经好了。好，打嗝 hiccups 已经 means already 已经好了，没有了。好，乔治的打嗝已经好了，妈妈。你好了吗，乔治？你好了吗，乔治？你好了吗，乔治？就是你还打嗝吗，乔治？你是不是已经不打嗝了，乔治？好吧，你们两个可以出去玩了。好吧，你们两个可以出去玩了。好吧，你们两个可以出去玩了。好，那因为这个乔治没有打嗝，所以妈妈说，好吧，你们两个可以出去玩了。你们两个 ，you two， 你们两个可以出去玩了。但要照顾好乔治。但要照顾好乔治。但要照顾好乔治。好，我们来看一下，但就是但是 ，but， 但，我们也可以说可是，不过，好，都是 but。好，但要照顾好乔治。好，照顾。照顾就是 look after， 照顾。For example, I can say, 你要照顾好自己，你要照顾好自己。You need to take care of yourself. 你要照顾好自己。好，照顾好，好。We put after a verb, it indicates the result. 照顾好 ，take a good care of. 好，那你要照顾好乔治。你要照顾好乔治。好，那现在我们来读一下《小猪佩奇》第十一集《打嗝》（Without being provided）。佩奇、乔治、爸爸和妈妈正在吃早餐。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佩奇和乔治迫不及待地想去花园里玩了。妈妈，我们可以出去玩了吗？等你们两个吃完早餐，就可以出去玩了。乔治，果汁不要喝得那么快。乔治，果汁喝得太快，结果现在开始打嗝了。我们现在能出去玩了吗？不行，乔治还在打嗝呢。乔治的打嗝已经好了，妈妈。你好了吗，乔治？好吧，你们两个可以出去玩了，但要照顾好乔治。好，那现在我们来回答问题。回答问题 ，answer questions。好，那最后我们来回答几个问题。好，第一个问题，佩奇、乔治、爸爸和妈妈正在做什么？佩奇、乔治、爸爸和妈妈正在做什么？对了，他们正在吃早餐。他们正在吃早餐，或者他们正在吃早饭。好，第二个问题，今天的天气怎么样？今天的天气怎么样？对了，今天阳光明媚。今天阳光明媚，
今天的天气很好，今天阳光明媚 ，sunny day。好，阳光明媚。好，第三个问题，为什么乔治喝果汁喝得这么快？为什么乔治喝果汁喝得这么快？对了，因为他迫不及待地想出去玩，因为他迫不及待地想出去玩。好，迫不及待 ，can't wait。好，他迫不及待地想出去玩。好，那第四个问题，乔治为什么会打嗝？乔治为什么会打嗝？对了，因为他喝果汁喝得太快了。因为他喝果汁喝得太快了。好，那第五个问题，为什么佩奇和乔治不能出去玩？为什么佩奇和乔治不能出去玩？今天阳光明媚，那为什么他们不能出去玩呢？对了，因为乔治还在打嗝，因为乔治还在打嗝。好，最后一个问题，第六个问题，妈妈让佩奇做什么？妈妈让佩奇做什么？对了，妈妈让佩奇照顾好乔治。妈妈让佩奇照顾好乔治。好，那这个就是今天的小猪佩奇。That is for today. We are going to continue the episode 11 in future videos. 好，那希望你喜欢。I hope that you like it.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like, and hit the bell for future videos. There are HSK 1 to 2.HSK3 vocabulary video courses available at our website systematically.com. They can help you with your Chinese vocabulary learning. 好，那谢谢，我们下次见，再见 ，Thank you, see you next time.